这样的日子还能过吗？掌声有请这一对，有请。男嘉宾马先生，47岁，来自河北待业；女嘉宾王女士，42岁，来自河北保洁园。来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哈，两位现在是离异了对吧？但这2年是离异不离家。最后你说他不管你们娘儿仨，是俩孩子，是这意思吗？小片的最后您是这么说的，这个日子不想过了，对不对？不过日子带孩子走不就好了吗？干嘛来这儿呢？我想走也走不了。为什么想走也走不了？人家不让走。你们俩结婚多少年啊？05年结的婚。当时为什么离婚呢？当时打架了，他说离婚，我不同意。然后他去法院就给我起诉了，3个月之后，法院下来的判决。当时离婚是一赌气，其实还是不舍得这个家。资料上面是无业是吧？小片里说到了这个，给你开的修理厂也倒闭了，什么状态？简单的说吧，就是15年呢关了，关了之后呢，我去转行了，现在是搞投资。我这个工作他不理解，他总以为我在败家。其实我在踏踏实实的做事。当时我媳妇儿给我借了1万块钱，在汽配城开的厂子，那是04年，没结婚之前。但是后来呢，开了1年多又黄了，我又重新开的。我这一直到15年把这厂子关了，这些年生活，他带着孩子，我上有老下有小的，我一个人折腾，黑白折腾，我的辛苦他不理解，他总以为我在外面吃喝玩乐，其实我在外面是起的比鸡早，睡的比狗晚。累得跟驴似的，但是钱没挣着。没养家呀？养家了，那不挺好吗？这10几年，从打04年年底，05年给我，一直到去年他刚上班，没有10个月都没有。他总是我的不是，都是我的错。你把大嗓门拿出来让大家听听，你怎么一说话怎么大嗓门了？你怎么说话的方式？你给我说说，给大家讲讲，对吧？你说你在外拼搏，你在外辛苦。我在家带孩子，我不辛苦，我在家带孩子啥也不干，而且你做事方式你毛病太大，他不认，人家都是望子成龙，我望夫成龙，说他什么都不听，他做事太离谱。做了什么事儿你觉得离谱呢？那个厂你刚开始你必须自己打拼，把这个厂子把这客户养起来。你刚开始你没几天你就招了人了，我就甩手不干了，就让徒弟去干。你是不是顾客老杂呀？人家顾客来了说这车多长时间给我修完呢？1个礼拜，人家等半个月都没给修出来，人家客户下午还让你来吗？问个问题啊，按他的说法是04年你们没结婚前，你在外面借了1万块钱给他开的店，这个店一直开到15年才倒闭的，是还是不是？是，他这个期间已经换了3个地方，倒闭过3次，对，又起了3回。对，我没法跟你说，就是时间太短，我要跟你说就是1天我跟你说不完，就他这一出一出的，不是，他都能把厂子放到下午跳舞去，晚上我挺大肚在家等着他吃饭，人家不回去。那你今天来干嘛呢？我干嘛呀？得吃喝拉撒呀！我让你上班去，你就耍闹的。我要说一句，我说你赶紧找个工作。我说我上班这够咱们还这个房贷了，你再挣个2000块钱，你就不用别的，你别累着，你就给我挣2000块钱当个保安就行。所以他就不去就闹，只要说这句话就闹。他搞那些玩意都是虚的，他不脚踏实地给你挣钱。好，我们先放在这儿啊，回答我的问题好吗？听出来了，满腹抱怨，对不对？反正没有一嘎子让我他做的。不让你满意，我再问问啊，在你们离婚之前，你出去工作吗？没有。那你们这10几年下来，一家4口人吧，他是怎么活过来的呢？东凑西凑的，成天借钱花呀。就这日子稀里糊涂就过了这么多年。对，到现在还是借钱花呢。那你怎么日子过成这样？你怎么在5年前还给他生娃呢？生娃这是我愿意的，是我。为啥日子都过成这样？为啥？我就是想生个闺女，我再有了他就是不会挣钱，我就说不会挣钱。再说我就寻思他不会挣钱，这10多年也过来了，你给他生完了1个，你还要再生第2个，这是为什么？你回答我。这没有啥为啥，我就是这么想的就是简单，就是这孩子我生了我也能养大，我不生这孩子还是没钱，就是这个道理。也不是说我拥着孩子我穷了。你是穷还是过不下去？现在这种状况就是没钱，我让他工作。我不说现在。听明白我说的意思了吗？咱们可以夸大事实，我有情绪，我可以看不上这个男人，对吧？但是我们得
实话实说呀。我不能说我这10年我借了10年前过的日子，这没人能信呐，这谁信这事儿啊？就是他有时候你家没钱，他给你扔100，还是给家里钱的是吧？给呀给，哎给的就是不多，不够让你满意，是不是这意思？你就记着，我4年买1件衣裳，你算算吧，我们家能穷到啥样？你这抱怨的真是厉害啊！就这个婚姻给你留下的全是痛苦呗，全是痛苦。所以你为了要一个女儿，我也得再生一个，生完我再离，是这意思吧？啊，对我离我也带着闺女走。听明白了啊？都是抱怨。你这么回答我吧。啊。干了10年的汽修，你自己评价一下，你干的怎么样？干汽修虽然没赚到大钱，但是我解决了生存的问题，我解决了家庭的问题，而且呢，干汽修呢，在14年之前是没有外债的，从15年之后转型才开始有的外债。我在05年到15年之间，这10年的时间是，总的来说是，生活是稳定的。他就是管家就行了，外面的事儿什么都不管，我一直跑外。我负责外边，他负责家里。最大的矛盾就是，他说话不讲方式。我一天累了一天回来之后，家庭是港湾，我休息不好。我们先不说这个啊，我是不是可以这么理解？咱们客观的说，这10年，丈夫觉得我挺辛苦的，对，我老婆不理解我，对，是这意思吧？是。您是觉得这10年，这小子什么都没干，是这意思吧？或者没认真干，不是什么没干，他修车这是正事儿，但是他方式不对。啊，他不太会干，根本就不会。是不是可以这么理解？如果这家没你，这10年都过不来。这个家只要我走，他啥也不是。哦。你就记着，啥也不是。总之我的毛病一点好处都没有。对，看的都是缺点，说的全是负面。没事，这肯定是这样的。你如果没有一身缺点的话，人家不能跟你离婚，对不对？是不是这么想的？你跟他都离婚了，你过你的日子去啊。他走不了。你不让人走。现在这个房子是我买的房子，让他出去他也不会走。你为啥不走呢？这个问题呀，他以前呢也没有正经八百的提出过，我也没有正经八百说出。因为什么呢？离婚以后，因为当时他没有工作，没有生活来源，还得我干。去年呢，我用他的名字买了一套房子。这首付都我付的，我说得有住的地方啊。离婚之后还买了套房子？对。多大呀？62平米。这也挺有意思的。离婚之后，前夫弄了套房子给前妻，还把这房子写在前妻的名下，谁还房贷呢？他还，我也还。他不够的时候我也还。我还想跟他互婚呢，不想这样下去了啊。那是不可能的。啊，您是想跟他过是吧？对呀。啊，我有儿子，我有闺女的，我得负责任呢，是吧？你打架归打架，生气归生气，日子还得过呀，对吧？这也是，怎么说呢，也是血肉相连的事儿啊。所以很有意思啊。女方说男方一无是处，但是离了婚还要跟他一起过。男方说女方呢，天天是负面，拱火拱死我了。离了婚还要给他弄个房子，还赖着不走，这就有意思了。你们都认为你们这婚姻不好，对吧？是一塌糊涂。太离谱了。婚姻太离谱了，是吧？我们邻居就说，天天打，他们家天天打。就是都是这种话，跟我们在楼下一起看孩子都说我，谁都不会跟他一起，还在跟他过，就是我了。我说就你这一出，谁还能接受你？他说就我能接受。我们孩子好吗？现在都？孩子还行。孩子还行，就在这么苦难的生活里，孩子还行。反正我大儿子啥都知道，我大儿子都看在眼里。有一次我跟我儿子不听话，气人，我跟我儿子说的，我说我要不为了管你，我说我能在这遭这罪吗？但是我眼泪拽泪了，我儿子也拽泪了。所以您今天来的目的是，你让我们帮您干嘛？我分开过，跟他分开过，别纠缠着我，俩孩子我还得管。还得给点生活费，俩孩子啊，就是你希望孩子由你抚养，他出生活费，是这意思吗？是还是不是吗？是。可不可以吗？不可以呗。为什么不可以？这孩子都是亲的啊，孩子成长的这个阶段，找个后爹呢，肯定不如这个原装的好啊。啊，你这原装的负责任吗？他认为我不踏实，太飘不靠谱。但是我这个是正经八百事儿，他一个保洁的，一个月挣2000多块钱，能维持房贷呀、生活呀，净空口说白话。我最后再问一句啊，您觉得
如果说这段婚姻是失败的，他的问题是不会挣钱，你的问题是什么？我的责任是啥？你说的？我不知道啊。那啥责任呢？你没责任，对不对？不是什么责任？我就问你啊。责任我就管这俩孩子，孩子啥责任呢？没了。我孩子什么责任呢？孩子我必须得管呢。好了，事儿其实已经很明白了，局中人看不懂，局外人看得很清晰。一段婚姻不可能是一个人的错误，双方都会有责任。我的责任就是我挣不来钱，我还得带孩子。如果你认为生活仅仅就是一个钱字儿，你那日子是没法过，而且也过不好。一会儿让老师给你好好分析分析吧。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人贵在有自知之明，你完全没有正确的评估自己的能力。你作为一个男人，并没有起到一个家庭的核心、定海神针的作用。现在这样窘迫的经济状况，你还一而再、再而三的去投资。虽然你的前妻啊，她一再的抱怨你赚不到钱，但实际上她在某方面对你的评估是正确的呀。你可以去做一份工作啊，一个月挣个3、5千。你有手有脚有体力有脑子，用自己的辛苦，用自己的汗水和实实在在看得到的能力赚回这份钱来，我觉得他都会踏实跟着你。即便还会有吵闹，还会发脾气，但至少他能看得到希望。我想跟女士说的是，虽然说他有很多问题，但是我觉得日子是你自己选择的。当你一次次和他发脾气争吵的时候，你什么都没得到。对，只得到了一个脾气更暴躁的丈夫。所以在婚姻中需要很多智慧啊。他累的时候，我们该做什么？他烦的时候，我们该做什么？是火上浇油吗？我不知道他啥时候烦不烦的。他这么大的经济压力，就两个人说话唠嗑都能打起来，就别唠嗑，别说正常话，说正常话都能打起来，天都给你顶开。他变成这样，不是说最初是这样的吧？最初就这样。那你还嫁他？脾气就这么个色，不知道啊，结婚以后才发现的。那还生2个孩子啊？对。你之所以不离开他，是你一直对他抱有幻想和希望。对呀。你认为对呀？你认为他有朝一日会赚来钱的呀？对。不对。我望夫成龙吗？天天的，就是成不了啊，这龙啊。对，他成不了。他为什么会发脾气？他有太多的负面的压力和情绪，而在这个家里，你们所有的恶性循环导致2个人脾气越来越暴躁，越来越无法沟通，这个是双方的责任。你对他抱有的希望，希望他能够给家里带来更多的经济好处的同时，你自己付出了什么？对他的关怀和爱，你应该去考虑一下。你的这种态度让他真的找不到在家里平静的感觉。哪个态度？你一直用情绪是解决不了家庭问题的。但我给一点建议啊，我建议你自己很清楚，在现在的这个阶段，不可能有一个更适合你的人来和你共同抚养2个孩子，包括你的生活，对吧？这个你很清楚。对。那我们就不要逃避面对现实，在现有基础上，怎么能让日子过得更好呢？你收敛自己的脾气，做好自己那份工作。你先生，收敛脾气，去赚一份踏踏实实拿到手里的钱，咱就不要再吵再闹了。没有意义的事情不做，好不好？过完这2年，如果你们能控制好情绪，能够共同踏踏实实往家里拿一些钱，我觉得日子也许2年之后会发生变化。但如果这样吵下去，不如现在就分开算了，我听着都头疼。徐总，你什么意见？大哥，我们自己几斤几两，应该自己清楚。目前你们所谓的这个家也好，你们在一起过日子也好，就咱们一个屋檐下的这2个人，为什么就不能好好的沟通呢？您今年是47，刚才一直说男生一直在笑，他那个笑我倒不认为是装，他是一种苦笑，是一种哭笑不得。而女人呢，每次在说话的时候，脸上也都是带着一种嫌弃的感觉。其实你们俩是互相嫌弃，但我告诉你们，你们俩谁也别嫌弃谁，你们俩特别像。其实这些年来，你说你自己过的日子苦，过得不好，过得憋屈，那么一个有自尊的女人早就可以走开。但你的理由是没钱，我带着2个孩子去哪儿？那你就不要说别人给你带来了这样的生活。每个人的生活都是自由选择的，离婚也好，一个人带1个孩子也好，怎么样也好，都比没有自尊的过下去要更有意义。但你选择了留下来，
你一边恨着他，一边骂着他，一边又跟他过，那能怪谁呢？男人也是一样的，一个女人天天在家里说你没用，说你怎样，但是你依然选择了接受，并且长期在这样的生活环境当中，这也是你自己的选择。听你们说话，我有一种可笑的感觉。可笑什么呢？两个人都没有自知之明，两个人都是你以为的，是你以为的吗？男人没有自知之明，大家都知道了，明明没有那样的经商头脑。女生也是一样的，她总以为说自己的男人能怎样怎样，总以为自己离开这个男人能怎样怎样。包括主持人问你说你自己有什么问题，他根本不能理解你所问的什么是责任，他以为带孩子的责任。主持人问你的是，在这段婚姻当中你有没有什么错误，当然你根本不能理解。其次，两人根本不清楚在婚姻生活当中，两个人到底为什么结婚，为什么生孩子，为什么要在一起，到最后日子过成这个样子，12年在一起，过到现在为止，两个人在这样的一个舞台上怒目相视，这12年换来了什么呢？给孩子给了什么呢？所以最后呢，我没有什么别的好说的，我只说一句话：如果两个人还想要像一个女人一个男人一样好好的有尊严的活着，在他孩子们面前还能像一起进入真情60秒。你要来的你说吧。我没啥可说的，我就想让他放我一马。我跟我俩孩子一起过，我不想再跟他在一屋檐下，别再吵，别再骂，就这个，没有别的。我再也不对他有啥期望了，我是了解他了解透透的了。谢谢你们，请回吧，请回。来，请关门。关键是要看看这个家庭的男人做出怎样的选择，请开门。这个算